后来了这个灶嘛，扫嘛，它没有任何这个添加剂，没有任何污染。十一楼全镇的呢，这边二十九户进口户了。收拾了我们十六日的这些劳动，在龙岩的时候呢，在这里边务工。订单的退子呢，是12吨，群众呢增收，人均的话在1200到1500块钱左右。今年的话，大概预计呢就是能产350吨到400吨左右。